今天要去吃一家超级无敌巨难约的烧鸟，我大概约了4、5、6、7次才约上。这里是长沙最火的坡子街，到了这里带你们看看人群吧。进到店里发现难约，也可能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座位少。吃烧鸟点的就是一个随性。看着师傅在台前烤串，很容易让人胃口大开。这就是今天我们要吃的食材啦。提灯先烤好了，很不错，一口爆浆，火候到位。师傅现烤，那我就现吃吧。烫死了！吃烧鸟按说应该有酒，我不喝酒，那配瓶可乐吧。光吃烤串也不行，荤素搭配的沙拉不能少。这个免治鸡肉棒裹着蛋液吃很棒，把稍显干柴的外层肉变得又嫩又多汁。这个竹夹鱼肉质有点点散，加了柠檬和椒盐蘸料，吃起来还行。豚肉芦笋，在别的地方没有看到过这个叫法的，看起来有点像培根芦笋。然后他说蘸一点这个辣酱。吃起来也有点像培根芦笋。这个好像是那个辣椒仔的那个辣椒酱。小香薯、西葫芦、京葱鸡肉，先吃这个小香薯吧。挺甜的，是那种比较细腻的微湿的番薯。哇，好烫！先吃寿喜烧吧，和牛寿喜烧，1片58。今天的重头戏来了，需要预定的烤鸽子腿。出乎意料好吃，可以称得上鲜嫩多汁，外焦里嫩。这个鸽子腿匹配了这家店难约的地位。上面这个糊意好油，年糕，芝士年糕。好了，最后吃一下这个豆腐冰激凌，咱们下次见。